朋友，我当你一秒朋友。朋友，我当你一世朋友。奇怪，过去再不堪回首，怀缅事事其实还有。你试过将我营救，朋友，你试过把我批斗，无法再与你交心联手，毕竟难得有过最佳损友。从前共你促膝把酒倾通宵都不够，我有痛快过你有没有？很多东西今生只能给你，保守自动不够。讲嘢，你讲嘢。实实在在的日光好照。咁至于你有咩讲？我有多谢阿爸。哇！今日你攞咗第30周年喎。位置变了，各有队友。问我有没有，确实也没有一直躲避的借口。非什么大仇，为何旧知己在最后变不到老友？不知你是我敌友，已没法望透，被推着走，跟着生活流，来年陌生的是昨日最亲的某某。早知解散后各自有，际遇作导游，其就其在接受了，各自有路走，却没人像你让我眼泪背着流。你以前写旧写人俾朱浩咁嚟过嘅，啲人乜签呢度俾你离婚，情爱嘅，我知咁大嘅话，呢年嘅个大哥系唔得噶啦，系啊，明你真系。你真叻啦，可以整呢个组。呢个组系你嘅，因为你估中咗。旧知己在最后变不到老友，不知你又有没有挂念这旧友？冇嘢，冇嘢讲啊！食嘢时候唔使讲嘢噶，系咪我食？